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今天呢，我来到青年公园呢，要响应那个 AirBlue 的公益环保的活动。它的活动就是大风吹轻环保，吹到你就捡热色。然后我就被点名了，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来到青年公园要来捡热色。然后呢，我爬上来，你们看，超多汗，好热今天。然后我们现在来试试看，10分钟之内我可以捡到多少热色。接着呢，我们再来点名，好吗？那我们就待会见。10分钟过了，你们看我刚刚捡到超多垃圾的，而且有很多垃圾居然是在我垃圾桶旁边找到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就明明你有垃圾桶，但你们却丢在其他地方，超奇怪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呢，不要随手丢垃圾，好吗？一起爱护地球。然后现在呢，我就要点名我3个好朋友，一起来响应这个公益活动。大风吹，轻环保，点到谁就捡垃圾。那我们点名，等尼、Megan 还有 Min。那希望你们3个呢，也可以一起响应这个公益的活动，跟大家推广一下。希望大家可以不要随手乱丢垃圾，然后如果看到垃圾的话，你可以捡起来哟。好了，那我要进去捡垃圾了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吧，拜拜。你刚刚夹子是打到我了吗？没有，没有打到你，那是夹大便的。